刚才这个患者呢，他比较年轻，才40多岁。我记得第一次呢是2020年2月份住到我们科来的，当时正是新冠疫情期间，发烧啊、咳嗽啊、呼吸困难。我记得当时还间断了卡少量的血。入院的时候呢，双肺可以听到哮鸣，查血常规丝酸性粒细胞比例很高，达到15%。我记得肺上呢散在了10遍感染灶。其实这之前呢，他就因为咳嗽啊、呼吸困难啊，在市立医住院诊断为支气管哮喘，给予这个口服激素治疗了1个月，症状略有好转就出院了。出院以后呢，他停用了激素，第4天就出现了发烧、咳嗽、呼吸困难加重，然后住到了我们科。我们说在呼吸科以咳嗽啊、呼吸困难呢、血丝酸性粒细胞增高、肺部有渗出病灶为主要表现的都可以建议哪些疾病呢？支气管哮喘是不是会出现咳嗽、呼吸困难、丝酸性粒细胞增高？但是一般的支气管哮喘丝酸性粒细胞不会特别高，而且这个患者呢，按支气管哮喘规范的治疗给予激素呢，感觉效果也不是特别好。另外就是变异性支气管肺曲霉病 ABPA， 啥是 ABPA？ 它是由这个真菌呢烟曲霉引起的气道高反应性疾病。这种对这个曲霉过敏的患者吸入了大量真菌的孢子后呢，会表现为喘息、畏寒、发热、乏力，肺部呢也可以出现游走性的浸润病灶。实验室检查呢，外周血丝酸性粒细胞也可以明显增高。那在这里我问一下，外周血丝酸性粒细胞正常比例是多少？有哪个同学知道？对，0.5%到5%。还有这个 ABPA 呢，它的血 IgE 呢一般会超过1000个单位每毫升。这个患者当时查的血 IgE 呢也是高一些，但没到1000。因为疫情期间呢也不好做气管镜检查，我们也怀疑 ABPA 然后给予这个激素啊、氟利康做口服治疗了一段时间，病情呢有所好转，肺部病灶呢也有一些吸收，但是丝酸性粒细胞激素呢始终下不来。那还有哪些疾病会引起外周血丝酸性粒细胞明显增高呢？对，还有寄生虫病，查血寄生虫全套呢基本可以明确诊断。另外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患者得的这个病，嗜酸性肉芽肿性多血管炎。当初我们为什么会想到这个病呢？后来我们仔细追问他的病史他说他有鼻窦炎的病史1年多了，用了很多药效果都不好，而且他的血丝酸性粒细胞比例入院的时候高达15%。这2点呢提醒了我们，当我们在临床上遇到一个患者有哮喘样的症状，存在慢性鼻窦炎和丝酸性粒细胞增多的时候，我们要想到 EGPA。EGPA 嗜酸性肉芽肿性多血管炎呢是一种罕见的影响全身多个系统，比如肺部啊、鼻窦啊、皮肤啊、神经系统啊、肾脏、胃肠道等等的自身免疫性疾病。它的特点在于这个外周血和组织中的嗜酸性粒细胞增多，同时存在这个中小血管的坏死性肉芽肿性炎症。当然，这个患者后来是做了经皮肺穿刺活检的病理也是支持这个 EGPA 的。我们现在临床上确诊 EGPA 基本上是参考的1990年这个美国风湿病学会提出的诊断标准。第一条，有这个哮喘样症状或者喘息发作；第二条，这个丝酸性粒细胞增多，比例大于等于10%，或者这个绝对值大于等于1.5乘以10的9次方每升。第三条，单发或者多发性的神经病变，比如这个病人感觉腿部乏力麻木，做这个肌电图提示神经信号传导异常。第四条，这个肺部游走性的肺实变浸润，这个患者呢就特别典型。第5条，鼻窦炎第6条就是病理结果提示血管外的嗜酸性粒细胞浸润。当检查结果符合4条或者以上的标准的时候，就可以诊断这个 EGPA 了。那确诊了 EGPA 治疗药物主要是哪些那主要就是激素免疫制剂还有就是这些年出来的一些生物靶向制剂，比如什么什么单抗之类的同学们要知道一下。若不是，请现在就诊呢。